首先我们跟各位介绍一下哈，就是说我们其实除了这种面对面的课程之外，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平常没有上过其他课程是线上学习的，都没有学习过，自我测验而已啊，有你们有学过我们测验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其实网络上呢，现在这个资源真的很多，那这个网站呢应该算是目前就是资源政府资源比较多的，而且在全世界都可以用哦。啊，它并没有限制你说，咱们的身份哈，只要你有注册的就好，所以没有交钱，所以你可以用。那这上面呢，除了有线上的，像跟各位比较有关的会计的，你看在这里，这个的话，对了哈，这个网站的那个线上课程，你可能让阿姨看会比较正常一点哈。好，有没有看到你们有上的内容啊？有嘛哈，对啊，所以上电脑课不要再看这个的啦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要看看别的啦。你看，跟我们电脑比较有关的，有没有一堆？对不对？好，对啊，像这里啊，然后或者是你要找影像处理的，这里也有啊。职场的，你看 Office 系列的数位文件管理有没有新的啊？海报设计。你们PowerPoint 应该也有用过的嘛，对不对？以测额啊，这些都有啊，所以像这个的话，你就可以直接看，直接看啊。比如说，像我就找一个好了哈，比如说我回到第一页啊，数位文件管理，哎，我们先进来看，这里选了就可以上课啦。哦，还不错嘞，现在全校21个人，这一班就2个人哦。至少我不孤单。嗯，好，你看左手边这里有没有有一些文件的，那它也会有一些图文字的说明，好，那如果你懒得看，你就告诉他老师你很逛的人啊，很逛很偏。是为什么这样可以吧，所以你在上面就很多很多的课程啊，你可以选来看，那它一段时间也会有推出新的。好，也会推出新的，所以这个对各位来说是不是就比较方便了？哎，你看，马上就少一个人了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他会帮你把你的学习记录把它记录下来，你看了什么学什么课程，看了多久，都让你记录下来哈。那么我们现在呢，就回到这个外面来，他除了这个线上的课程之外，线上课程之外，你看这边哈，他还有什么线上演讲厅哦。哎，各位在外面有没有常看到，比如说一些演讲，不管是现场的还是就是那个广播的，这上面都有一部分。对对对，你可以打开来听哦。那么书包的话呢，就是像去年最红的就是贾博士的那个，有没有？哎，很多人会告诉他哪一本书啊，他的看的这个感想是什么？那你有兴趣的，你再来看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它很不一样的，有没有这个电子书啊？有吗？有，那不错哦。我们学校我早上那班我问过没有，对不对？暂时还没有，但是外面现在很多地方有。请问你在外面你要去哪里借电子书啊？你在外面去哪里看电子书？不知道，有很多地方有呢，像台中就有个地方有啊。电子书还要到现场去借？立马，哦，这个是我最近做的网站呢。我们过来看他们读书会，读书会就要看书嘛。那看书除了实体外，这里有电子书的相关网站，我给各位看一下哈。这里往下看，这个是国家图书馆，国家图书馆有一部分，国家图书馆在台北嘛，中正纪念堂那边哈。那另外一个比较有名的，现在最近比较红的是台中的图书馆，有没有？它很大的一间呢。早上有同那一班有同学去过，那他上面就有这个电子书的服务。请问一下，你们现在借书的话，学校是一个礼拜还吗？外面图书馆是一个月吗？3天。外面图书馆哪有那么早？没有，学校一个月吧，应该是一个月了。学校的比较短哈、哦。那请问你，你一本书借回去，你看几天啊？几天？真的有到一天？几个小时？真的有几个小时？
我看只有几分钟哈，等到啊，北早上刚刚进来变轨，啊，上面端底都看过了 ，OK， 可以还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其实没有，事实上我们借出的周转率有点比较低啦，因为比如说你一个月的话，你搞不好你借回去只有看一点点时间，可是你还是借一个月啊，对不对？那电子书就没有这个困扰，啊，所以电子书呢，你看在这边你都可以去借看看，这个只要你有就是。图书馆的那个借书证就可以用了，好，没有图书馆借书证就可以用，因为他们现在都贯通的。那在中小企网络大学校这边也有电子书哦，你看这里有电子书哦，你看我把它点进来。那不过呢，各位待会你先注册之后呢，因为你刚注册哈，等一下我讲，你暂时还不能借，要等级要够才行，跟玩游戏一样哈。啊，你看这里面就有很多，有没有？你看这有商周的啊，也有政府出版品哈。你看，对啊，哎，你们去搜的也是有一些那个杂志嘛，对不对？他现在都把你封起来，对不对？我不能看嘛，你都怕得要死，我想看，我想看，不能看，你就来这借就好了。比如说，你看，我们来看看的话，这边，这里哇，这里不能，好，随便找一本了哈。我从这边来哈，从这边来借。更多电子书，有没有？只能借24小时啊！但是中间的你等下过来了，只不过看到几次中间，你要蒙困哦，对不对？反正你借了就可以怎么样，随时还嘛。想借再看呢，对不对？随看随还，再借不难啊。你看这里有没有？三周最起码两本。你想看好就下载，我就会把它存起来，存起来。那它本身呢，这个电子书需要一个什么阅读器，所以你要安装哈。所以我现在我在桌面上我自己有装一个起来。好，那你就可以把你的书把它汇进来。现在电子书最大的缺点就是格式不统一啦。哎，它应该另外一本。你要买哦，还没买，那还好还好，马上就不用买了哈、哦，真的真的，有没有进来的对不对？都打开，已经这样电子书就可以下载下来啦，你就可以在自己电脑上看啦、啊。下一页，真的哈、哦，比你连广告都有嘛。真的就一模一样的、啊，那时候你也可以看目录啊。用这样看的好处就是你可以这样直接跳，走就直接跳过去的。所以你要放大一点，就放大一点看，很方便吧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样子还不错哈，你可以看得比较方便一点，而且不用花钱，这是很重要。那随时看完了我就还掉了，不用就可以开始看了。好，所以这是电子书的优点哈。那也可以看一下，所以你可以在这边呢，像这样去借。那么我们今天在这里，先给各位看一下，你看它有那么多的功能呢。那你刚才有加入的，这里会有你的学习记录，也会有什么你的学习的点数。那有分等级哦，你看像我现在是什么？秀才的呢，还是用气压者为物啊？铁。哦，它有分哦，你看一下哈，这里有分等级的。在国文都有学过，对不对？状元、榜眼、探花，这是前三名嘛。各位刚开始加入这个幕府士兵嘛，这个等级是不能借电子书的，你要到部一以上才行。没有想到我已经到秀才了，我可以再努力一下了哈。好，那你可能会想，到底怎么样？它有哪几个等级，对不对？你看一下啊，状元比较多，我们直接跳到最下面就好了。对吧？国定等级小于100，所以其实很快啦，看起来会100点，对不对？但是没有你想象中的难。你看呢，怎么样提升你的等级？加入会有没有5点了？但是如果你一个学期都没有来，有没有？比主要还惨，啥都没来，快10点，不认真了，对不对？一个月这么久都不来，选一门课没有看完就有2点哦，有看完。选期的这种还比较多，有看完的话有8点，那你有借
书或者是发表文章，有没有线上演讲厅看，这个都有点数，所以其实很快啦，你一百点其实蛮快的啊。那这样就你看完电子书对不对？五点，很快吧？好，所以你要提升你的点数真的不难，啊，真的不难啊。所以你透过这个方式，最主要就是说让各位多一个学习的管道。因为说我们这种面对面的课，以后慢慢的这种实体的课程不见得一定那么多，那你透过线上学习就可以把一些比较常见的，啊，就是说比较基本的东西，透过线上学习自我学习，你喜欢听几次看几次，等你自己决定了，很方便的哈。我把画面就还给各位，你先看一下，你打看你刚刚注册完了没有？